你還是回去吧。大王的心情你不是不知道，就是你在这儿跪上一晚上，也不会有结果的。大剑垂怜，能否安排芈月今晚侍寝？你说什么？芈月山穷水盡了，连这性命都不在乎，哪還在乎這身子？眼下只有這法子了，望大剑成全。寡人宽衣。你今日怎么了？连宽衣都不会了吗？怎么会是你？你以为如此就能救你弟弟吗？芈月侍寝，心甘情愿。丫头，你的心思明明白白写在脸上，你有难处，有求于寡人。可你知道寡人这一辈子最痛恨的是什么吗？就是被人利用。大王恕罪，芈月出此下策，的确是走投无路了。你对寡人并不真心，何苦如此？芈月，別無選擇。起來吧，寡人從不強人所難。你跪着也沒用。你打算讓寡人做什麼？是你的事。寡人打算做什麼？是寡人的事。你出去。他们就要對小冉動手了。真是稀罕事兒，你芈月也有服軟的時候。聽說你昨日從我這兒走後，去求過王後，卻吃了閉門羹。我倒也是好奇，這王后一向是把你當成救命稻草一般，這次怎麼就輕易放手了？
怕是自顧不暇，只好把你當成棄子了。其實王後也應該心存謝意，我給你安排的去處，並不算差。多說無益。這是你要我寫的那封信，一手交人，一手交信。剛才我還在擔心，杀只雞臨死前還得正正翅膀呢，你可是慣於做官。把你寫的拿過來，讓我細細看看，免得你在裡面再耍什麼把戲。見不到小冉，你休想拿到這封信。你若不給我這封書信，你那弟弟可就性命不保了。夫人，夫人，那小童他……你来的正好，把那小童给我带到這裡來。不是啊，木剑方才領人去了隱宮，把那小野種給帶走了。什麼？沒事兒，小冉，沒事兒啊，不疼。小冉，小冉，姐姐，小冉，嚇死姐姐了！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，讓姐姐好好看看。哎呀，哎呀，怎么了？这怎麼回事啊？我坚守，按大秦令，偷盜必須砍首。但秦王下旨說，念及小冉年幼，就割了一個小手指頭。疼怎麼辦，小冉？姐姐，我小冉不好，給姐姐惹下這麼多麻煩，請姐姐處罰。不怪小冉，小冉沒有做錯任何事情，是有人心存惡念，故意要害我們。那該怎麼辦？自今日起，姐姐一定要用性命來保護你們，讓惡人再也不能欺負到我們頭上。不哭，小冉。大家手脚都利索點兒，把這院子都給我打掃乾淨了啊！還有那邊，還有那一邊，啊！大監請留步。